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幸福的眼泪。上周我炖了个鸡汤，喝剩下的放到第二天拿出来一看，它变成冻了。然后我聪明的小脑袋瓜子突然意识到，这玩意儿它不是跟浓汤宝差不多吗？然后在我聪明的小脑袋瓜子支配下，我去翻了翻浓汤宝的买家秀，仔细查看一番，除了添加剂，这些材料我家都有。有一个迷迭香提取物，不知道是什么，百度了一下。迷迭香提取物的主要成分有迷迭香酚、鼠尾草酚和鼠尾草酸，有较强的氧化活性，可以保持肉类的风味。我还又查了一下，迷迭香酚和鼠尾草酸都是从迷迭香里提取出来的。哦，那这样的话，我直接用迷迭香就行了。没有科技，那咱就用原材料呗，原汁原味。但是我没有用迷迭香炖过鸡汤，不知道味道咋样。上网查了一下，看有人说好喝，那我就可以大胆尝试一下啦。买了一只鸡，那个鸡挺大个的，差不多5斤，用了半只，还放了一块猪皮。猪皮有丰富的胶原蛋白，可以让汤冻更结实，还放了金华火腿和干贝提鲜，水量就用了总材料的2倍。熬鸡汤的话，最好是买老母鸡。那天我去晚了，市场上没有老母鸡了，就凑合买了一只公鸡。鸡肉一定要选新鲜的，这样它才不会有腥味儿。把它洗得干干净净的，凉水下锅，把姜片也一起下锅，不盖盖，大火煮开。开锅以后把浮沫捞出去。这里这个鸡我没有提前焯水，因为看书上写过炖高汤不用焯水。我想的是可能焯水会丢失一部分鲜味，所以不建议焯水。所以材料一定要选新鲜的。另外就是多清洗几遍，彻底的给它洗干净。如果实在是心里别扭，那你就焯水吧，没事的。自己做饭就自己做主嘛，不要纠结。然后再把其他材料都放进去，盖上盖子，调中火或者中小火煮2个小时左右。炖上以后我就琢磨，可能不会所有人都像我一样家里材料很全，也有不吃猪肉的朋友，所以我就再用剩下的半只鸡尝试一个家庭版的。这里只有半只鸡，冰箱里有干海米，应该大家家里都有这个材料吧，也可能叫虾米，我买的这个叫金钩海米。干香菇应该家里也都有吧，还放了一些干的虫草花，加了它，那个汤炖完以后就很黄。没有干的买新鲜的也可以。这些干货呢我没有泡，我是这么想的，干货都很香，泡完以后就没那么香了。我给它直接放进水里煮，让香味儿全都进到这个汤里，最后那个汤肯定就会很香。稍微用清水冲洗一下，等锅开了把浮沫捞出去了，然后把它们放进去就行了。也是盖上盖子，用中火或者中小火炖2个小时左右，火不能太小了，太小的话最后那个汤不够浓，那你就还得再继续熬，反正就是更费时间。我买的这只鸡，我把鸡胸肉挑出来了，这个就冷冻起来，过2天炒鸡丁吃。这个我觉得就没必要放进去炖汤了。炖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我放了5克姜黄粉进去。姜黄也是有一种特殊味道的，所以我没敢一开始就放进去，怕煮久了味道不好。看这姜黄粉一放进来，这汤立马就黄了，真的有一种老母鸡鸡汤的感觉。姜黄是很好的药材，煲汤放一点对我们身体挺好的，不过它也有禁忌症，这里我给大家查了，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看一看，孕妇和经期都不要吃。2个小时以后，看这个鸡肉已经煮得很碎了，汤也浓缩到了以前的1半，就差不多好了。可以尝一尝，喝起来有点粘嘴就行了。煮好以后就给它过滤，我还特意称了一下，最后就是不到1半的克数。在煲汤的过程中啊，我就给我老公尝了2-3次，他就是一再跟我说不够浓，不够浓，不够浓。我喝着都感觉粘嘴了，他还说不够浓，我就琢磨那怎么才能够浓啊？然后我就再仔细看那个浓汤宝配料表，里边是含鸡肉的。想想之前做过猪皮冻，也是把猪皮一起打成浓汤的，然后我就挑出来一些鸡肉，还有猪皮，还有金华火腿、干贝啥的，这些好东西都挑出来。肉放了有1半，感觉如果全放进去的话可能太多了，和汤一起给打了。想想这些吃着确实也没啥味道了，但是扔了是真可惜呀。但是这一打上，这个汤立马就变色了，看着跟豆浆似的。又过滤了一遍。你们说这筛网上这个东西，如果给它烘干了，是不是可以当鸡粉用啊？等哪天我再琢磨琢磨鸡精和鸡粉怎么做。这回这浓稠度应该是可以了吧，够浓了吧，就是没看出来它是鸡汤，就觉得挺像豆浆的。这闻着怎么感觉没有打之前味儿香呢？应该不会是黑暗料理吧？我浅尝一口。可以哎，挺浓稠的，有那个浓稠那个味儿，
然后味道也不错哎。我这里边还没加盐跟糖呢，我再加盐跟糖试试。加点盐跟糖，味道更好了。这个不会就是浓汤宝的做法吧？是不是让我给破解了？这家庭版这锅也是这个汤熬到还剩一半就可以了。这锅我就不加鸡肉打了，正好两个对比看看。这锅汤特别香，真的，这干货的香味全在里边了。我觉得比第一锅闻着还香。下次再炖的时候，我把火腿、香菇、干贝、海米一块全加进去，肯定味道更好。这个就只把汤过滤出来了，颜色看着还挺好看的。肉我给我们家豆包吃了，豆包吃了可高兴可开心了，所以现在我去哪儿它都跟着。然后就给它们都放在容器里，放冰箱里冷藏1晚上，第二天看成效。我们家正好还剩几个放过期了的浓汤宝，我把这小盒子给刷了刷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赶快给它们拿出来看了看，凝固的非常成功。瞧这个，又 Q 弹又结实。这个没放猪皮的也能成功的凝固成冻了，它就是没那么结实，容易碎。看咚咚的，跟这个市售的对比一下，人家这个是更结实一些。毕竟这个只是汤，里边没有鸡肉，也没有添加剂，这就不错了。再看看这个加了鸡肉一起打了的，应该给模具里抹点油，这样它应该就好脱模。这俩再对比一下，我这个好像更结实一点，看来是不是我这里边的肉放多了？我把我做的这两种浓汤宝都加相同的克数、相同的水煮化了尝一尝。煮完以后，这两个汤就是这样的。这个有点像浓浓的那个拉面汤是吧？这个就是鸡清汤的那种感觉。这俩都挺好的，这就是两种不同风格的汤，这个就是属于鸡清汤，然后这个就是属于稍微浓一点的浓汤。成功哎，我觉得这俩都很好，哎呀，太开心了。这两种大家都可以尝试着做点，这个我觉得更适合调肉馅儿，它味道更浓一些，调出来的肉馅儿应该会更好吃。这个就煮个馄饨啊、面条啊什么的，喝起来有鲜味儿还不腻。毕竟市售的浓汤宝也是有不同口味的，有鸡清汤的，也有老母鸡浓汤的，还有猪骨汤的。咱们自己做也可以有不同的口味，还可以用猪排骨、猪骨头、猪皮熬猪骨浓汤的，做法跟这个一样。要是不想要这种太结实的，就别放那么多鸡肉，少加一点。但是猪皮我觉得还是加进去一起打比较好。像这样大的就给它切块，然后分装保存就行了。然后就放到冰箱里零下22度冷冻起来就可以了。至于保质期的问题，你冻1个月也行，3月也行，半年也可以，甚至1年一般都不会坏。但是这个你们也知道，这是自己做的，没有添加，肯定是越早吃完它那个味道越好。所以我觉得还是1个月之内给它用完比较好啊。这就是不含科技、无添加、纯鲜味、原汁原味的自制浓汤宝。你们也赶快做起来吧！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一定要关注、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呀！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